我去吃，来，你吃。Hello，大家好，我是阿信。今天要教大家怎么样去给猫剪指甲，让它不要再那么抗拒剪指甲这件事情。那首先呢，我非常不建议大家去使用洗猫袋或者洗猫包这个东西，因为当我们拿出来这个东西的时候呢，一定是因为我们要去做一件那个猫不怎么喜欢或者是它很抗拒的一件事情，所以说猫子的话就会感到非常的紧张和恐惧。那之后呢，我们在持续拿出这个洗猫袋或者指甲刀的时候，它就会一下就联想到之前发生的那些不愉快的经历和不好的事情，那这样只会让我们的剪指甲变得越来越难，然后让猫子越来越不喜欢剪指甲。那如果想要让我们的猫子喜欢上剪指甲呢，就一定要让剪指甲这件事情和它喜欢的东西联系在一起。猫喜欢什么呢？零食呀，所以说平时劝大家不要喂太多零食嘛，因为零食要用在刀刃上。那第一步呢，就是要让你的猫子习惯你去碰它的爪子，比如说像这样，它不会很抗拒。然后，如果你的猫子是一只小幼猫的话呢，其实在3-5个月之前都不怎么需要剪指甲的。那你在这个期间呢，就可以去经常的碰它的爪爪，让它来适应你摸它爪子的这个行为。那小幼猫的话呢，它会比较的容易适应，因为它年纪比较小嘛。那从小这样做的话，也很有利于长大了之后给它剪指甲。那如果你的猫是一只成年猫，而且它很抗拒你去碰它的爪子呢，那我们就需要采用零食大法。像是这样，你去摸它一下爪子，然后就给它一个好吃的，摸一下 ，OK， 给个吃的，然后再摸一摸，再给一个吃的，大概这样持续个1-2周，它就会慢慢的去适应你摸它爪子的这个行为，所以它就不再会那么的抗拒，也有利于我们进行下一步的这个。那如果你的猫子本身就不抗拒被摸爪爪这件事情呢，那么非常非常的恭喜你，你拥有一只素质非常高的小猫咪。那第二步呢，就是要让它习惯你把它的指甲这样压出来，这样，所以你可以每天重复几遍这样的这个动作，然后每次压出来之后呢，就可以给它一个吃的。那压出来以后就可以给它一个吃的。然后像刚才那个样子呢，每天重复个2-3次，然后持续个1-2个星期，肯定它就 OK 了。那第三步呢，就是要让你的猫知道有这么一个东西的存在。这个东西平时你可以就放在家里的明面上，不需要收纳起来。如果你的猫子不去玩这个东西，不去胡乱玩这个东西的话，你就可以放在那边，让它知道，OK， 有这么一个东西。那如果你有耐心的话呢，你也可以拿这个东西去碰一碰它的小手，然后，碰完了之后也可以给它一些吃的，让它跟你把这个东西跟吃的联想在一起，这样也是比较有利于之后我们的操作。那大家还要注意一下，就是有一点，我们不要用人用的指甲刀，去买这种猫咪专用的指甲刀，然后也很便宜，然后买稍微锋利一点的。人用的指甲刀的话，你掌握不好的话，会很容易把猫的指甲剪劈掉。另外还有一个磨指甲的那个小工具，其实也并不怎么需要，因为猫咪的指甲没有那个狗狗的指甲那么的坚硬，所以你磨不好的话，有可能会给它磨劈掉，也是。OK， 那第四步，也就是最后一步，我们终于可以开始剪了。如果你的猫子不想让它，它不想把肚皮翻在上面的话呢，也不要强行的去把它的肚皮翻在上面。然后，其实这个姿势也是可以剪的，但是比较难以 hold 住。OK。那现在呢，就可以把它的小指甲这样弄出来，然后每次剪的时候挡到我了，每次剪的时候不要剪太多，就把尖尖这个地方剪掉一点就可以了，这个还可以，这个剪掉一点，然后也要注意最近的话，剪最多也不要把它剪到离血线超过5毫米这么近，就5毫米以外都是可以剪的。嗯，这边，哎呀，真乖啊，皮皮。皮皮是谁？皮皮是狮子。好的，最后一个。哎，我刚刚好像忘记剪大拇指了。好好好，真棒。
下手要快准狠。好嘞，我看看角角要不要剪。嗯，脚还行，走吧走吧。如果我们一次剪不完的话呢，也可以分多次来剪，比如说这一次剪一个肘一个手，下一次剪一个手，然后再下一次剪两个之类的。如果他很不开心呢，就没有必要强行的一次全把它剪完。然后就是选择剪指甲的时机呢，就是一定不要在他特别活跃的时候去给他剪，比如说他正在玩或者是他正在吃饭，就不要去给他剪。然后选择他比较安静的时候，比如说很累的时候，你刚玩完玩具然后累趴的时候，或者是他睡觉的时候，或者他刚睡醒的时候，趁着他懵逼，然后就快速的咔咔咔给他剪完。然后另外一种情况呢，就是这个猫子特别的不配合，像是太子，因为他年纪也比较大，然后就握他的手的话会比较的困难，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两个人来给他一起剪，一个人给他抱住，另外一个人给他剪。这样，我们给他示范一下，那就是像这样找一个他信得过的人，然后给他抱着，另外一个人呢就可以给他拿起他的小手手。哇哟，挺尖的耶！这边 OK。然后他就不会那么的抗拒，然后再给他喂一个小零食，这样，有，激动。好了，以上就是我们这期教程的所有内容了。那喜欢的小伙伴可以给我们点个赞或者关注，我们这里有很多你想要看的养猫的教程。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